大家好，我是联信国际医院高端睡眠中心主任吴清平医师。睡觉睡得好，就代表身体就健康吗？那睡觉睡得好的定义是什么？深层睡眠是什么？其实睡不好，一般的定义说就是失眠啊。那什么叫失眠？是躺下去睡不着，是一种；睡到半夜会醒过来，再也睡不着，也是一种。另外就是睡了以后会打呼啊，呼吸中止，会吵到隔壁，吵到自己，甚至脚抽筋，这个叫做睡不好。对身体的影响其实是非常可怕的。我们都知道，如果打鼾、呼吸中止，它会缺氧，深层睡眠会不够。那只要是缺氧，血管会硬化，然后这新陈代谢变慢。另外一个呢，深层睡眠不足跟记忆力的衰退是有绝对的关系。所以睡觉是几乎是身体健康最重要的一环。台湾其实是一个打鼾跟呼吸中止非常多的一个国家。经过长庚医院的这些统计，成年人打呼有86%，50岁以后几乎有一半会变成呼吸中止，60岁将近70%，70岁将近90%。所以打呼跟呼吸中止的病人在台湾是非常常见。我们联信国际的高端睡眠中心为什么叫高端？其实的目的是我们希望用一些高端的设备跟高端的治疗方法来帮忙。那哪些人会来让我们处理呢？其实就是你睡不好，你晚上常常起来，或是你有打鼾，老婆常觉得你很吵，我们就会知道说你到底是失眠还是呼吸中止。鼾声会不会吵到别人？我们最近也研发用 AI 的方式，把鼾声用这个录音笔做记录以后，把鼾声这个去做分类，再来用我们的睡眠检查，来看看你到底是躺下去睡不着，还是睡到半夜会醒过来，还是你有鼾声，还是你有呼吸中止，甚至你脚抽筋，我们都可以做一些判断。我们在管教病房常看到这个中风或是这个心脏病的病人，其实他之前就有非常严重的打呼跟呼吸中止的现象。晚上的缺氧确实是这个脑心血管疾病最重要的前兆。如果早点知道睡眠有呼吸障碍，我们可能对一些疾病会有一些帮忙。在我们这边的治疗方式分6大种。第一个最重要就是减肥，因为油一多，下巴变成双下巴，那个下巴的空间变小，就容易呼吸中止，容易中风。所以这个减重我们认为是第一重要。第二呢，阳压呼吸器是一个这个黄金治疗的模式，这是第一种。第二种呢，负压呼吸器，它是含在嘴巴里面，然后用这个抽气的方式让嘴巴里面产生个负压，气道才会通畅。第三种呢，我会介绍给耳鼻喉科，特别是鼻子不太通畅的，或是他这个打呼的声音是属于我们认为叫上颚的模式，我们会转给耳鼻喉科，那也让他们清除鼻子或是口腔，他们做一些小手术来帮病人的忙。那再来呢，就是所谓的牙套，把这个下巴用这个口鼾器把它往前挪到一个角度以后，它的呼吸中止也会改善。那再来，我们设计一些新式的这个止鼾枕或是我们叫舒眠枕，让病人的咽跟喉的角度是一样的话，其实鼾声可以减少。所以我们可以用阳压，可以用负压，牙科、耳鼻喉科，甚至是用这个枕头或者姿势治疗侧睡的模式来解决病人的痛苦。但是如何去追踪病人什么时候会变好变好的这个定义是什么？因为这个呼吸中止的病人不是只有这个睡眠呼吸的变化，它其实还有高血压、糖尿病、中风这些呢。我们用慢病管理系统把病人的资料放到里面来以后，我们随时会跟病人去做提示。联信国际高端睡眠中心有非常多的特色。第一特色其实是我民国72年就到美国去，那是亚洲第一个去学睡眠，现在也结合了非常多的这个专业的人一起来做。最重要的特色是有个睡眠个案管理师，跟其他的科别做非常紧密的合作，甚至我们还用 AI 跟云端跟这个慢病管理系统整个结合，变成一条龙的服务。
所以来这边并不是做检查，用上呼吸器就结束。我们一直在推一个宗旨，就是一夜好眠，全面健康。不管你的血压高，不管你有糖尿病或是什么，只要你睡眠有问题，睡眠解决以后不缺氧，深层睡眠恢复，整个的生活都会变成非常的健康。所以我们希望大家跟我们一起把睡眠的这个问题做完整的解决。